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中心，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乾坤朗朗，仙尘不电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？星斗为尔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迅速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16字诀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四端之发，心别义立一身大功。其为气也配一语道，至大至刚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历19载，汉桀手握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不入使命，饮血吞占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宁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陈人取义气写正气，歌咏千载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陆祖金公何同印证？奈何已是独忠一心？公常仔细八卦芦荟，大开普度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。是切或搓砥砺琢磨，四毒八邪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敬存诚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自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七彩祥云，逢凶化吉，遇灾呈祥。尊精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96乾坤彼岸同登。清哉勿乎！